今天来了一台法系车的代表，标致3008轻微烧机油，车主呢不想大修，这台发动机漏油非常严重，烧机油呢轻微一点点。那么我们希望通过清洗的方式。
准备进入机舱，不然昨天都搞定了，就是因为那个螺丝。好，发动机搞好了啊，赶紧放进去，车主急着要走今天。既然看到了，就把这个插头给它修复掉啊。管线芯一装啊，就差不多了。这个标致车啊，机油的话它有规定的啊，你不能用 A3B4 的，车主自己买的 A3B4 是不对的，必须要用 A5B5 的或者是 C2C3 的。那我们给它用 C2C3 的，包含了 A5B5 的。使用符合规格的全合成机油啊，不要自己去瞎买，标号一定要对上。加一瓶释放活塞环除油泥啊，加到机油里面，一边跑一边清洗。放平，哎，放平。